大哥，您家有锅吗？你干嘛的？啊，我想借您家锅用一下，我在附近钓鱼。煮鱼吃啊？不是煮鱼，我是煮玉米，就是我想借您家锅煮一下这个玉米，煮好了我再去钓鱼。你这玉米干不干净啊？干净啊，你看这都是新鲜的，都能吃。要煮熟啊，一定要煮熟的。对，您看您能借我用一下吗？我那个锅是煮卤菜的，不行哎。不，大哥你帮忙吧，我找了好几家了，你都不借我。我呢就想煮一下玉米。我是做生意的，我这个东西我不是煮玉米的。你看大哥，我钓鱼，我钓到大的，我送给您吃。你这个玉米能钓多大的鱼啊？钓个20-30斤的，这个要看运气，有的时候钓的都比人还大。那你真正要煮的话，那要不这样好了，我给你想个办法，要不你进来看一下。好。这大锅是我现在还在烧菜，要不这样，我这个小锅借你一下吧。您这大锅是煮卤菜，羊排那是吧？对，应该拌酒席用。好，那我用这个。用这个好，倒在这里面。好，谢谢大哥。没事，我现在就放这个炉子上面，这个炉子上面煮也很快的。OK， 哇，这是你放上面煮吧。可移动的。等它一开锅，我就可以钓鱼去了，就能用了啊。那不是开了吗？啊，开了，大哥，现在煮好了啊。我行，可以，我就让我来给你放一下吧。哦，这样不行了，这样烫手。烫手是吧？对，火烧起来这个边上是烫的，知道吧？哦，哇，好香。好，谢谢大哥。不谢。那我给您刷个锅。不用，我自己来。我自己搞。好，那辛苦大哥。不行。然后等晚上过来，我给你送鱼啊。好的，谢谢啊。好，拜拜，大哥。好的。哎，今天的天实在是太热了，我用白醋和臭豆腐汁儿把玉米泡了一下。你们应该知道我今天目标鱼是大鲢鱼了吧？咱就废话不多说了，赶紧把窝子打一打。欧了。今天我们用富源百川的521 7.2米的，主线用的是6号，子线用的是4号，直接咱就抛进去。来，漂亮！刚下去，就这么一个顿口。哦，他没反应过来，看到没？下巴壳。哎，这么听话。稳一点，趁他不注意啊。他现在可能还没感觉到疼。老六，我感觉他可能没反应过来，咱看能不能有机会直接抄他，抓紧时间。哦，哇塞，这个鱼奇了怪了，正口吧？来，准备好。漂亮，这个鱼，6鱼1分钟，天哪，你看有多大？来，我看看。我捡起来看看，别摔坏了。这个是 Mate 60 Pro， 用的是昆仑玻璃，防水耐摔。这水得好几千吧？没花钱，左下角免费领的，看发货信息还在呢。左下角真能领？我也是领到了才敢推荐。你要是上线看不到领取界面，直接卸载就行。左下角这次为了推广拉新，特意准备了 Mate 60 Pro 和15 Pro 各1万台，都是全新正品，只要15天达到325级苹果、华为任选。而且评论区还给大家放了一根鱼竿。别的都得达到1000多级才能领，你左下角300多级就行吗？别的地方我不知道，我这儿肯定不骗你。关键这游戏简单，可以自动挂机升级，培养手中领的孙悟空升级更快。而且这次是和左下角厂商首次合作，特意给了咱专属福利链接，你就认准左下角链接，下载登录注册后就能弹出领取界面了。哎，真有，那我现在就去领一个。好，快看看我的鱼啊！你看这条鱼有多大？哎，老实点，停，力还没泄呢，看到没？漂亮！弹子，完了！我这一身，现在它开始有力了。老六，直接扔湖里，快！什么情况？没事，滑倒了，在湖里边滑倒了。摔没摔坏？没有，好像没受伤。没受伤就行。没有。那个鱼力气太大了。对，没卸断力，太大了。
刚那条鱼你们可不能说我是挂的啊，那真的是实实在在的接口。这个鱼就是没反应过来，然后咱直接给它抄了。现在时间还早，看能不能再干一条，争取来一条大的。我对鱼的要求就是要大，要足够大。来了，哇，就这么一个顿口。老六呢？又拉屎去了。我把伞收了。哇塞！你说这条鱼有多少斤？我感觉这条鱼15斤以上吧。你看，看到了吗？什么鱼啊？哎，我看这怎么是青鱼啊？意外惊喜吗？伞收一下。6拉4的线，别闹。回来！起，上来！别闹，别冲，青鱼吧？别游吗？好，那就是咱目标鱼。哇！保护不了，快加快速度！你看是不是正口？我就说是正口吗？一上鱼你就跑。一上鱼就去上厕所，是不是？你个老六！哇，这个鱼持续发力啊！我刚中鱼的时候，它一点力都不发，我想的是个小鱼呢。不要往这儿走。OK， 掉了一个钩，没事了。刚才是大桥了，应该是。你看，掉一个钩，立马就好了。哇，跟潜水艇一样。老六超子线啊，老六！你要超子线，我就给你踢下去。哦，安全上岸，看看这个鱼多大！哇，够大吧？看看是不是好大？先放护里，老六，快！有了这条鱼在护里啊，咱心就踏实了。接下来就是看能不能钓到更大的。左上角可真靠谱，这一会儿我都300级了。你手中领的孙悟空别分解啊！后期升阶直接冲击神话齐天大圣，带速度和眩晕控制技能，再搭配天蓬元帅打伤害爆发，超高战力直接起飞，直接无压力刷 BOSS， 再用上这几个专属激活码，手机还不轻松到手。哎，有口，来了！哇！你还别说，老六啊，你这眼神还真好使。妈呀，这小口，这条又不小。刚才我看到个影，是个花的，是吧？可以的。今天可过了瘾了，这鱼口不断，而且啊，你看这里的鱼个保个的，都这么大。不行！哇、这个反应过来了，回来了，这回稳了。老六，你说这条有没有上条大？我赌它没有，那多大上条？哦，它怎么一直往外冲啊？你回来点儿。这个角度是有点危险的，一旦它一冲就要拔河了。回来，看到影子了是吧？那必须是潜水艇。别去我窝子，回来。正口吧？是不是正口？怪不得，你看它这么稳，但是正口的鱼其实并不冲，只是它的持续性比较强。躲开，你躲开，你别急，对。
还有力，还有力，还有力。回来。哦好，哦好了，不行，他太力气太大了，切了，一倒杆子就完蛋，我就知道这条鱼要跑，比刚才那2条鱼都大，确实大，确实大，我也没力了，差不多了，我得炸了，不掉了，挑鱼吧，把这2条鱼挑大的。我来吧，我来，挑大的，然后咱拿走，给那个鲁菜叔叔送去。不要上我来啊！你这我来，不，一起，来，挑个大的，带回去。哎，这怎么就1条鱼啊？拉锁拉好了吗？拉好了呀，你看都拉好了，可能蹦出去了吧？蹦出去了，那鲤鱼、草鱼会蹦，鲢鳙会蹦吗？那鲤鱼、草鱼都会蹦，鲢鳙它也会蹦啊。这怎么回事？蹦出去了？应该就是蹦出去，最后它气都没泄完，肯定蹦出去了。没事，不伤大雅，把这个拿走。行，以后我这个货在装鱼的时候，记得上面给锁上点。好嘞，怎么还能蹦出去呢？走，快送鱼去。走。哎，又看到这个狗狗了。哟。老板，大哥，哎，你好。哎，那现在送鱼给我吃啊？那必须的，这么多人不相信我。我以为你今天骗我的嘞。没有，那么多人都不相信我。我吃不了嘞。吃不了，你慢慢吃嘛，一顿吃不了，2顿吃。哎呦，你这样太客气了，我搞得不好意思。不是哥，因为我找了好多家借锅，人家都不相信我，就你相信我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必须得给你整1条。大哥，来，我给你放这儿。你那个玉米真的钓这么大的鱼啊？那啊，钓到了。我以为你跟我开玩笑的嘞。没有。那大哥，那我走了哈。要不当个鸭子？不，你别麻烦大哥，有机会我再。搞得我不好意思嘞。有机会我过来找您借锅哈。好的。好，拜拜大哥。谢谢啊。